一次玩轉湖北、湖南，打卡阿凡達取景地張家界，仲可以夜遊中國最美小城鳳凰古城，快啲嚟睇睇啦！第一香港機場集合，直飛宜昌，達後乘車往市區，入住宜昌匯豪國際酒店或同級，晚間可自由逛二馬路文化街區、青磚路街市涼蝦、蘿蔔餃等地道小食，感受宜昌夜風情。第二早餐後乘車往張家界，抵達後直奔張家界國家森林公園，包門票、自費套票含環保車，先乘天子山單程索道，自費套票含上天子山，站在天台看奇峰3000聳立於雲霧間，好似走進仙境。之後往袁家界打卡阿凡達取景地，懸崖邊的石英砂岩柱超震撼。晚餐攤土家趕年歡迎宴，邊吃邊睇土家族歌舞表演，氛圍超熱鬧。入住張家界神城酒店或同級。第三早餐後先遊絲綢展覽館，之後往麥容廟寨，包門票，穿苗族服飾學跳鼓舞，聽寨佬講苗族民間故事。下午乘車往鳳凰古城，遊鳳凰古城，包門票加環保車，降駝崗跳岩、北門城樓、萬明塔，傍晚睇吊腳樓影落日，入夜後賞鳳凰燈光夜景，駝崗兩岸燈飾閃亮，坐遊船看古城夜色超浪漫。入住鳳凰天下鳳凰酒店或同級。第四早餐後往苗皇城，包門票。這座苗族先民的軍事堡壘、石牆、城門藏住千年故事，之後可自費參觀土師府，看土家族古建築，欣賞民族文化表演。午餐後乘車返張家界，晚餐自理逛張家界小吃街，續住張家界神城酒店或同級，晚間可自由休閒放鬆。第五早餐之後乘車返宜昌，途中遊腳洲壩公園，看長江穿壩而過的壯麗光景，之後往宜昌三來機場返香港，帶住滿滿回憶結束旅程。想報名就撥打熱線電話或加我哋 WhatsApp 留位啦。